由五所校长们代为接受的助学金，来自中华华医慈善功德会。基隆来这里哈，跟那个各位校长见面，那就是说我知道有些弱势的家庭呢需要帮助，那我呢趁这个机会呢跟几位校长见面，也希望尽一点绵薄之力，让校方自由运用的奖助学金，帮助有需要的孩子们，让他们安心就学。基隆市学生家长联盟理事长李进雄、基隆市公益协会理事长倪瑞祥以及五校的家长会会长都亲自到场，与主持活动的教育处长一同致上谢意。感谢社会的资源对于我们基隆市弱势家庭的一个照顾，以及对学生的一个守护。那也因为有社会的这些相关的资源，对于认真办学的校长，其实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助力。那我也相信，透过我们这样子的一个社会资源引入之后，对于弱势家庭、弱势学生，那这样子的照顾之后，除了对于他们在认真学习之外，也对于将来他们回馈社会的一个心呢，也能够培养出来。那最重要的，我们也期待透过这些资源的引入之后，能够让孩子安心的就学。同时我们也谢谢善心的骆院长的这个区块，我们从新北引入来的资源能够教会我们更多基隆的孩子。感谢善心义举，也期待更多人士共襄盛举，让孩子们在求学阶段能安心的奋发向上，不放弃任何的学习机会。记者蔡小军采访报道。